员合力将受伤的船员吊挂上直升机，紧急送医治疗。花莲空勤29号下午接获通报，移送英国籍货轮上有名菲律宾籍的船员右眼遭到空气管击伤，急需送医。黑鹰直升机随即从花莲起飞，大约20分钟后，在花莲东北方48海里处找到货轮，立刻展开吊挂行动。海巡吊挂分队队员将伤者吊挂上机，下午4点40分顺利降落在花莲德兴棒球场，将伤者转送医院治疗。空勤总队表示，这次任务和海巡的快速应变与紧密配合是救援圆满成功的关键，将持续守护海上人员的生命安全。